不会泡水。哦，我懂了。好，他们直接开始。这一次主要是要感谢很多的鞋友们一直在私信我，然后也一直说什么时候再办一次鞋展，因为这一次算是我的第3次，20、30、40，然后也是跟我明年出道30周年一样的时间，我就觉得蛮有一个意义的存在啊，因为其实，在办前2次鞋展的时候的第2次。印象比较深刻，原因是因为我办完鞋展要从上海把鞋子收回来的时候，发现2双鞋不见了，然后就觉得有点很难过，因为2双鞋是我很喜欢的鞋，然后在外面的价格也已经炒得很高，然后就有点心痛，所以要办这一次的原因，有想了很久要不要再办，然后后来觉得那我们就办在店里面好了，也比较安全，因为里面布满了所有的摄影师，还有摄影机，然后也会知道到底谁去偷了这双鞋。所以之前偷不知道是就2双鞋不见了，回来才发现，那2双那时候市价大概对，是不是市价的问题？是它的稀有度，全世界就50双2双都是，一双是村上隆跟一个公益慈善的联名，然后那双就不见了。然后现在我要重新去找，那个时候要重新去找，把它买回来，买不到，因为没有人要卖，所以也没有抓到那个到底是不知道，因为那个展是很多的品牌，然后所有集合在一个很大的，有点像世贸2馆那样的感觉。那我们只是一个摊位，然后里面有伙伴一个鞋展的一个部分嘛，所以就可能人太多了，那你不知道怎么去顾好。那时候有保险吗？没有啦，没有想到那么多。那当时，那你这次有保险？如果今天鞋子在我的自己的店不见，员工就坏掉，不是？没有开玩笑，没有啊，就不会啦。你有算过你的总 total 收藏的鞋子可以买3栋地方的？没有夸张，没有，因为我这一次其实这次的鞋展有一个很大的目的，想要跟大家宣传的原因就是希望把球鞋回到它最原本的位置。然后因为很多人他可能以高价买了一双鞋回到家之后，他就供着，他不穿，那你不穿，它会坏啊。对，所以我在我的进场里面，一开始进去你会看到一个标语，跟到最后还有一个标语，就是我鞋坏掉，我真的拿一双我鞋坏掉的鞋摆在那个地方，你不穿它，它就会坏掉。然后如果你今天又是在2级市场买了一个高价的鞋，你买回去你不穿，你是买的这个鞋跟那个主人的回忆，你跟他没有创造回忆啊，所以你干嘛买跟别人的回忆放在家里面干嘛？所以你一定要穿它。这是我的一个经验，想要借由这次的机会跟大家分享，就是球鞋一定要穿，它不是贡品，它不是一幅画。所以每一双都会穿。我有一个怪癖，如果今天有一些鞋我买了我还没穿，我会在家穿。这就变成我把它当做室内的鞋子这样穿。然后我在那穿完之后，我又换另外一双再穿，因为我的空间有一个工业式的恒温的大机器去照顾我的鞋子，但如果今天这个鞋它已经在这个空间已经很舒适了，你离开它，可能像冬天了，我拿去外面，它可能会瞬间有些材质可能会有些问题，它没办法适应，所以我就要让它一直在适应，然后多踩它就不会鞋底不会硬。你是照顾鞋比照顾人还要细心吗？不是啦，你给他一个工业式恒温大机器，因为真的，因为你也不知道你从哪一天开始会喜欢收藏球鞋，就人很奇妙啊。就是当你有一天你回到家，你发现这个东西，这个类型的东西变多了，你就开始发现我好像喜欢这一方面的，就像火柴和小汽车，你从10台变50台，当你把它变成一面墙的那一刻开始，你就觉得，我真的很喜欢它。有些人会收藏那个 Zippo 的打火机，有没有那个锵锵锵的？他会把它，我以前也有，就把它弄到墙上，哇，整面墙都是。你这个就是一个莫名的原因，开始对于某样东西的喜爱、收藏。买过最贵是多少？就是你觉得这里面最真实？买过最贵，当时那双巴黎 Dunk SB， 它是跟巴黎的艺术家合作的。当时20年前，
我花10万块台币买哦，我就被骂了。可是你想，他现在在拍卖是卖300万，然后上次还有高达快400万的成交的记录，所以你看，当时你骂我，现在他翻几倍。但重点是你我不会卖考虑，对啊，对所以，但我不会卖，但是那个心情你会觉得很开心，就是你的眼光独特，你知道，当时我买的时候其实买对了，然后有些骑友看到我穿它在舞台上面表演，我上一次在台东表演就穿的那双巴黎，然后就有，因为你看你们的思维会想说是300万，对不对？可是我的思维不是啊，我的思维是我当时买那个价格。你明白吗？就是有一些球鞋，因为我们比较但我以我个人的角度，我不会那样的心态去想它。就像车创现在怎么了？他也要10万，现在被炒到10万，台币也是，对，台币10万。可是我拥有它的时候没有，所以当我穿它，然后去折它的时候，很多鞋友会说：“哇，你折它！”球鞋就是要穿。可是如果说你这样折，它上面有那种折痕或什么之类的，会有折价吗？我没有要卖。对，我是收藏，所以走在路上以前的话会，就是以前就清明会的时候，那时候不是你知道唱片行清明会清完的时候，你要去车子会有2排粉丝啦，满满的，然后就会这样，那你干嘛要往前走的时候，真的会不小心，因为可能工作人员他要维护安全秩序的时候，他可能真的不小心踩到你那个脚那一刻，会这样看他一眼，然后就觉得哇天哪！要不然就是有人踩到我后脚跟，有没有？然后造成一个很尴尬的现象，就是踩完之后，我鞋子在原地，然后脚离开，那一刻也会这样，就内心但会有很多的 OS 跟一些语助词出来，但就是算了。那时候买10万块，就有人骂你是谁吗？都是当时的朋友啊，就是会问说，你一双球鞋花10万块，那个年代对，就有点太夸张了，你知道吗？就是，但它就是一个我拥有它的时候是一个很特别的情况。当时那双鞋发表的时候，我不知道是主持人还是谁，他在台上，他是一只往台下丢，因为来参加可能都是一些很厉害的人吧。有一些鞋圈的 KOL 啊，或者是什么的，他就往下丢。那我知道这个消息的时候，我是一只的去寻找的。一只是在巴黎，一只在 LA。刚才凑成一双，因为有那个人这样丢嘛，他丢了几双我不知道。但我就已经找到左脚，然后我要说，那我右脚呢？可以帮我寻找吗？又花了很长的时间去找到了这个右脚，所以一只呢，我记得是6万，一只是4万。合在一起，然后是我朋友跟我说，那个右脚现在一家 LA 的球鞋店放在它的入口中间，一样有一个透明罩子罩着，然后说是左脚右脚，我说是右脚，是几号半，是几号的鞋，因为不一定是我的鞋号。对，他说我去问问看，然后又回打电话给告诉我说是10号半。买哇！然后就收到了，那一刻真的很爽，然后很感动我那一刻我觉得很开心，然后我就穿去金曲奖，跟蔡依林一起走那个新闻大道，我拿到那一刻就觉得哇，很开心。那你这一次展出有花超过10万块以上的价格？花10万块价格，就最贵的鞋，最贵的，有要被你们移开在角落的那双吗？谁敢开它？我们没有，因为里面空间太小了，就是那双 LV 跟Nike 的那个联名的那个 Force， 它是一个公益的拍卖，然后你们可以上网查，它这个价格拍到一双是100万。那你当初买的时候？你就不用问这个，对吧？对，这个球鞋就是要穿的。我想问一下，这么多年来有没有那个收藏家想要？有，就是那双巴黎也有，就是还有一个4大城市，我就摆在你们刚刚有看到的话，它有东京，然后巴黎那4个城市，还有上面7只龙虾的龙虾系列。然后可能一些鞋友他们会清楚，因为你要收集到7只龙虾是一件很难的事情。可是就有很多的鞋友，他可能透过平台看到的照片看得到，但没有看到实鞋的那个冲击力，那个感觉是还蛮特别的。我很喜欢
很希望每一个鞋友来到这个鞋展看到是那种很多的语助词会说出来。然后这一次的鞋展空间，我放的音乐都是那种轻音乐、钢琴。我不会是放那种 hip hop 的 R&B 那种，因为如果你放的是 hip hop 的音乐，你会觉得好像进入到一间球鞋店，然后想要买鞋子的概念。我想要放轻音乐的原因，是因为用心静下来去感受每一双球鞋带给你的一些感动。因为像我那天展完之后，我刚好是放那种宫崎骏的音乐，然后当我要往前去看一双鞋的那一刻，突然间，我说真的哦。脑海里面有很多的那种回忆，咚，我跟这双鞋的故事。因为可能很多的鞋友，也有可能在我这个鞋展里面，他也有那双鞋子，他可能在这个展场中，他看到那双鞋，他过去跟朋友分享说，这双我也有，或者是这双我以前也有，他那个故事也会产生出来，它是一份感动的一种情愫。你会觉得有点太夸张，对不对？可是如果今天你也是收藏球鞋的朋友，你可能会懂我在说什么。你有遇过跟你开价要收藏最高价？就那双巴黎就有人开320万，一个日本的玩家。那他是玩家，我是藏家。那玩家的原因就是他可能买完之后，他会再拖着再卖。那我藏家我是不卖的。而且保养要不要注意这些事情？因为潮湿是一件很可怕的一件问题。那以前的比方说，有一些鞋子可能年纪都比在座各位有些还大。像刚刚那双巴黎，看2000几年的鞋，有一些鞋是超过20年的鞋。然后20年的鞋，为什么到二级市场，它的价格还是可以炒得很高，还是会购买的原因，是因为以前的球鞋是非环保材质。所以它不会坏，所以你买了高价之后，你回去还可以穿。那因为现在的球鞋是环保材质，你可能隔了5年、10年没穿 ，Cookie， 因为我有一些鞋是放在基隆，哇，基隆潮湿都炸掉了。我准备用鞋展的时候，我说我妈说，妈，你帮我看一下我那些鞋库里面的球鞋状况怎么样？我妈隔几分钟，10分钟吧，打给我。要想你要用 Cookie 哦，都变混皮。我说那有没有？这双你们我就传了，因为以前我们收鞋子有一个很特别的行为，就是对拍照，然后贴在那个鞋盒上面嘛，这个是个回忆嘛，就一整排哦。那你可以帮我找这双鞋有没有在，然后再看这个照片，而且那个照片已经也发霉了。那我妈妈年纪也大，那个老花眼，你知道，一直让她找到它，她找到了，然后就也换，所以我才更强调就是球鞋一定要穿。所以我才会养成一个在家里没事我也穿着球鞋到处走。那时候我们有讲到说，基隆的气候可能不适合摆。那个时候年纪小，所以而且那个时候空间家里面自己住的地方没那么大，所以我只能放在家里面的一个空间里面。然后到现在，因为以前我算过已经有破到5000双，然后之前小钟也在题目说过嘛，他在我家拿了很多鞋回家嘛，我也送了很多的亲朋好友。然后也会把一些鞋子捐给偏远地方的小朋友，就把一些我真的不会穿到的鞋子，我可以去分享，然后去让更多的需要帮助的小朋友，他有鞋子可以穿，就变成到现在我已经剩下1000多左右，但也算是多了，已经算多了。就偏多需要租一个什么仓库就看你怎么去跟设计师去讨论，你有看那个漫画网吗？漫画网它的柜子不是这样蹬，可以一直里面我就变成是设计这样子的一个概念，就变成我里面还有鞋，一层一层都有鞋子这样。然后妈妈最近有没有心理健康状况？谢谢，真的。因为之前你是说有点坏，然后之后说关系。对，谢谢。我说怎么了？没有，没关系，下一跳，差点打给我妈，怎么了？因为你还剩2个礼拜就要对是。现在准备的状况？还在进行当中。那只是因为那个这一次的烟火特效硬体比去年在高雄的费用多了1倍半。然后现在在跟宽宏的老板在拉扯。对，因为希望就是这一次可以给大家更不一样的视觉
钢管、对，希望可以更好看，然后让他们在2024的年末可以有一种更不一样的视觉效果，视觉响宴28号也有烟火，有28号都有，所以2天加起来的费用真的是 double 了，但它没有跨年的那个啦，它没有倒数那个爆破，就只有烟火，只有在节目当中会有一些特效的那些都还是会照常都会，只在跨年的那一段省下来，放在30号。那你嘉宾的好，我嘉宾就是在我那个选秀节目那个所的那是第一天嘛？第二在31天是31号没有嘉宾哦，因为真的没有地方塞不进去，因为真的很满。要看这些新闻吗？是我刚刚听到这个消息会蛮难过的，但是其实你对于一件事情的不管是离开或消失，你会对他不舍会难过，代表他在你心中保有一段的美好的回忆跟记忆。那我觉得电视台有这样子的一个做法，一定有他们自己的原因嘛。那当然一定会不舍。那如果不舍的话，你可以透过网络去寻找曾经哪一集或哪个画面对你很有印象的，你可以再搜取再找出来咯。很多节目的可能离开、消失、停播，其实都会有一点点不舍。以前像我猜等等的一些康熙等等，都会有这样的一个心情存在。但你像上网查都会有，还有都回顾也会刷出来。我想要再主持。如果有好的节目，当然希望可以有，就是好玩的。那你觉得就是4大天王是不是？这个上次有提过了，因为如果今天其他3位，应该说其他2位，因为欧弟还在线上，另外2位他们还在线上的话，合体这个机会就会更大。因为现在的年轻人可能对于其他2位没有这么大的印象，有可能他们一亮相，他们是，你们私下都没有见过面？另外一位陈东威比较少见到，陈显正我们会去过年的时候会去孙总家拜年的时候会遇到。那他现在已经变得是保护中介的一个大佬了，所以他那个样子在跳4大天王也怪，他底下那么多员工在看到老板那边掐，这也蛮奇怪的。那差不多的，谢谢。谢谢。好，到这边。